先沾一下，把它沾满之后，然后慢慢的，要慢慢的，要多慢？你看，哎，哦，有吗？有了。让我做你的太阳。你看看那边超多了。你得到希望，为你心房那扇窗洒下一些阳光。有了，泡泡入镜了。有吗？有泡泡。啊，有。有捕捉到那个瞬间吗？有啦。你受了一天伤，下次再带你去更多好玩的地方。至少有我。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因为喜欢啊。爱的执着，你不会寂寞。喜欢你。至少我会握着你双手，抚摸你伤口。同学，不知道他还记得1年前下雨的那个夜晚吗？妈，我回来了。Happy birthday！ 哇，你收到好多礼物哦。对啊。你看，妈妈帮你外叫了一桌你爱吃的。Love you, mom。看起来好好吃哦。啊，对，我也跟 Justine 老师请假了，今天你就好好享受生日假。爸那边 OK 吗？喂，对，我们已经要出门了。对，这半小时的高铁。好，你先帮我们 hold 一下哈。好，哎，爸爸，你好了没？他们在催了。That's what I'm paying you for. Get it done. 放你1天假，落后的进度明天自己记得补回来。发文单字回来我会抽考，还有你上次化学考的实在是太差了，帮你换了个老师，认真一点。过了今天，又大了1岁，要更懂事。想当初爸爸我在你这个年纪的时候，广王，这是爸爸跟妈妈送你的生日礼物。我们会出门几天，你有事情打电话给我。OK。Happy birthday。小蜜姐，我回来了。哎，我还刚好，你来试试看这味道怎么样？哇，好香哦！哎，今天嘴边为什么剩这么多？特地留给我儿子吃的啦。哇，真的。怎样？成功了吗？成功了吗？怎样？怎么跟爸做的这么像？
很像哦。这样以后想他的时候就可以煮啦。去前面吃，走。这是我爸妈特别为我准备的生日大餐哦。哦，大家送给我的生日礼物我都有收到，和大家一起分享这份喜悦。我要向爸妈一起去庆祝喽，大家拜拜。生日快乐！人来人往，在门外偷看，不经意的望，假装自然。How do you feel the same way？ 当你出现，像太阳耀眼，一遍又一遍，隐藏了疲惫。你总演得很完美，不想要只能躲在月头里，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，能不能就让我们在一起，找存在的定义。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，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哎，骑车不看路哦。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干嘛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搞什么鬼啊？我配一杯给你好不好？可以注意点吗？好好。不好意思，真的很不好意思。脚踏车欸。哇，我刚刚明明不在这里。脚踏车都要欺负我！慢慢靠近 ，Sky 让你拉近，与和你的距离。来看看小情侣的 reaction。再说一次。帮我吃面。
师，不用。做自己，一个人，不可能梦醒。一个人心。